玩游戏做游戏聊科技，今天让我们来做游戏。Hello， 你好，大家好，我是中意时装中飘逸的逸。这一阵子真的是非常的忙碌啊，主要还是因为小孩子，也请各位伙伴们多多包容。之后有时间呢，我还是会想办法挤出时间来更新影片，不过进度可能会比较慢，而且时间也比较不确定，在这边跟各位说声抱歉咯。好，今天就让我们来聊一下 Construct 的另外一个产品，叫做 Animate， 就是动画。在官网上面，它有写出了这个产品的特点，就是Browser-based animation software， 也就是说，它是一个网页类型的动画编辑软体。这个广告词真的是一针见血啊，这是非常好的 slogan 标题。其实呢，它就跟大多数的2D 动画制作方式类似。打比方说 Flash 动画，你可以控制某些元件从左边移动到右边，然后变大变小，左转右转，设定一些关键引，接着这个软体就会帮你内插到应该要看到的画面。如果说这样子还是不清楚的话，就让我们简单来看一下它官方的宣传影片吧。好，你可以看到在画面上有许多的精灵，它们会依据时间轴，然后指定的位置大小一起前进，最后就会变成动画。依据你的需要，可以输出成影片、GIF 或者是连续的图片阵列。其实这就是 C3 里面的一个功能，也就是 Timeline 时间轴。到了现在呢， C3 这间公司非常的聪明，它将这个功能独立了出来，然后进行贩售。原本呢 C3 它的年费是大约130块美金，也就是4200块新台币。那么如果你只想要做动画这个功能的话，也就是 C3 的 Animate 这套软体，它的年费则是62元美金。这两套软体最大的差距是在于说 Construct Animate 它可以输出影片，好比说 MP4， 那或者是编码成 H264、GIF 连续图片的档案，或者是 HTML5， 网页里面有包含影片。但在这里你或许会好奇， C3 不是也可以使用 Timeline 吗？用 Timeline 是很抱歉哦，如果你要输出影片的话，你可能要先使用 OBS Studio， 然后再用威力导演自行裁切，才能取得你要的影片。另外一方面，依据官方的网页上面它的多种功能，比较吸引我的部分则是第一个，它支援事件，也就是说你可以透过写程式来支撑更多的创意发想。第二个，它支援物体的碰撞以及一些物理行为。我个人的看法则是这一点跟第一点类似，毕竟它是从刷3这个游戏编辑器独立抽出来一套动画编辑软体。虽然这个功能对于刷 Animate 是举手之劳，但是相较于其他的2D 动画编辑软体来说，是一个很特别很好用的功能。第三个，精灵节点的编辑，它可以让你的物体去扭曲变成你想要的样子。第四个，结程式的编辑，也就是当你设定一个精灵的时候，你可以把头、身体、手跟脚从上串到下，让动作更为自然。第五个，移动装置的预览，这很方便，可以让你透过身边的其他装置来观看结果。最后一点，你可以透过离线编辑来运作，这多亏了网页浏览器 Cookie 的功能。不过呢，如果你问我要不要买，我的答案是，反正我都买 C3 了，而且我也会使用 OBS Studio 以及威力导演，这我当然就不会买啦。但如果是一般使用者呢，我会觉得你买的 C3 比较划算，毕竟它也可以拿来开发游戏嘛。但如果说你只是想要制作2D 的动画，我还是很愿意推荐这套软体的。主要原因是，如果你使用了 Adobe Flash 这套软体来进行2D 的动画编辑，它的月费可是高达22美元。那这样年费它出估也就是264美元咯，还蛮贵的。OK， 那就让我们回到 C3 的动画编辑吧。这边呢，我并没有额外去购买 Construct 的 Animate。如同我说过的，它基本上是 C3 的阉割版，或者是说独立抽出来的动画编辑软体，所以 C3 的 Timeline 功能，我相信很高的程度就跟 Construct Animate 功能相同了。那么就让我来开始说明怎么使用这套软体吧。首先让我们打开 C3， 那在 C3 的这个画面上面呢，我们要新增一个物件，按右键新增物件。新增这个物件之后呢，我们在其他的空白地方按下右键，然后 Timeline 打开时间 bar。那一般来说，我习惯把它放在下面。接着呢，我们要在时间 bar 里面将这个物件放进来，所以点一下加号之后，点选这一个，那你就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时间轴啦。好，我最后的目标是希望将这个物件从左边移到右边。那在
C3 里面这个 timeline， 它要从左边移到右边，你就必须要设定关键引格，也就是说，从这个位置到下一个关键引格在右边。好，我们回到这个编辑器上面来看，这个编辑器上面呢有2条线，一条是绿色的线，这个绿色的线代表的是整个动画的最大时间，目前是5秒钟。那红色的线呢，则是代表你预览的时间或是正在编辑的时间。那我们现在设定在2秒钟的时候，我们希望这个物体走到右边，所以第一步呢，我们要先变成编辑模式，在加号的右边这里，左下角加号编辑这里有一个 Editing Mode， 点一下之后，它现在就变成编辑模式。那在这个时候，你如果变成编辑模式的话，你在移动就可以看到这条红色的轨迹线，就代表接下来你希望它移动到什么地方。那同时呢，你也可以设定说你是几秒钟的时候，你要看到这个效果。刚才我们说到2秒嘛，所以我们就移过来，也就是说2秒内呢，我希望它从左边这个点移到右边这个点。好，移过来之后呢，这里就会是一个关键引格，就是2秒这里，所以你要按一个加号，这个加号是代表 set keyframe， 点一下之后，你就可以看到这里被建立出来，它是一个连续的轨迹线。那我们将预览时间往前移，你就可以看到这是从1秒到2秒之间它会发生的事情。我们先把编辑模式关掉，然后按一下三角形预览。好，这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从左移到右的动画编辑。那当然，关键引格你可以设定不止一个，在这个5秒的动画中，我可能3秒、4秒、5秒，我都希望它在不同的位置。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将时间轴移到3秒。那因为现在还是编辑模式，所以接着我就可以移动到这个位置，然后按下一个加号。然后4秒钟的时候呢，我可以再移动到这个位置，然后按一个加号。然后5秒钟的时候，我又可以把它移动到这个位置，按下一个加号。好，整个编辑完之后呢，我们记得把编辑模式先关掉，然后看一下它预览效果。OK， 你可以看到这个物件就依据我们刚才设定的关键引格，然后进行移动跟播放。那中间的过程 ，C3 就会帮你补间，就是渲染出中间该看到的画面。好，接下来我要来说明一下让物体变大变小。那一样是刚才那个精灵我放过来，然后移到画面的中间，然后呢按加号左下角的，那它一样在2秒的时候，我希望让这个物体变大或变小。那现在是编辑模式，那编辑模式的情况下，我就可以去调动它的大小。在2秒钟的地方的话，我先按下加号。那这个地方的话，你可以看到它只有针对它的 XY 去进行调整。那因为我现在想要进行它的大小去做变动，所以我可以直接在这个画面上面将这个物体变大。变大的时候，它跟这里可能会偏移嘛，所以说我把它移到它的中心位置，然后再加号。这时候底下就会针对宽跟高去做关键引格。那我们一样来看一下，预览一下它的效果，你就会看到这个物体是变大的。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物体就会变大。那我想要让它再变小，所以说我可能在3秒钟的时候再新增一个关键引格。原本它的大小是128乘128嘛，那这里大小变成是288乘256，那3秒我再把它变成原本的大小，128乘上128，要按下加号设定 keyframe， 它的 size 才会是正确的。不管你在哪一个时间轴上面做了什么事情，记得都要按那个加号，它才会生效。好，预览一下，变大变小。OK， 所以这就是针对物体的放大缩小。好，再下一个呢，我想要让这个物体会旋转，所以这个物体进来之后，然后加到timeline里面。我们在2秒的地方，我先设定一个 keyframe， 我先旋转它。那旋转了之后呢，记得我们做了任何变化，要让这个timeline生效的话，都要按一个加号。那你可以看到这边就会多一个 angle， 就是旋转角度。那
我在4秒钟的时候呢，我再把它转到另外一个角度，一样按一个加号，这时候才会生效。那5秒钟的时候呢，可能再把它角度调成0度，然后按一个加号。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好，这个物体在5秒钟之内，就是顺中、逆时钟都转了几次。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总结一下，小小的总结一下刚才做过的事情。我们刚才学会了移动，学会了放大缩小，学会了旋转。1秒钟这个地方，我先设定了关键影格。那这个关键影格我让它移动过来，然后呢，我希望它会旋转，所以按了这个动作之后，记得要关键影格要设定下去。好，那再来，我把时间轴移动到2秒的地方，然后我希望它变成旋转成这个角度，并且物体会放大。然后在3秒这个时候，我想要移动到这里，然后物体会旋转，设定关键影格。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来看一下这个动画的效果。你可以看到这个物体呢，它就是一边前进一边旋转，然后一边放大缩小，这个部分好，这个部分上来到这里，让它变小。那我将就可以回到原本初始位置，所以原本初始应该是1.8，这样1.8，然后旋转同时0度，我们来看一下，这个1，大家好，这个动画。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动画的效果。这样可以周而复始1圈，那这样就把我们刚才学会的移动、放大、缩小以及旋转都用过一遍了。那刚才呢，我们提到的都是只有一个精灵这个动画，那其实它是可以设定多个精灵的。我这边再新增一个精灵，那这个精灵我用蓝色来表示。好。那我们前面在 Titanite 这个部分的话，新增的时候你就可以加红色的进来以外，也可以加蓝色的进来。那其实原理也差不多啦。我先针对红色的这个物体来进行编辑，在3秒钟的时候，我做一个关键影格，然后5秒钟的时候。做一个关键影格，那这时候也可以点到蓝色的这个物件。好，蓝色的这个物件的话，我在2秒钟的时候设定一个关键影格，然后5秒钟的时候，蓝色我也设定一个关键影格，那我先把它移上来。然后再按一下加号，好，那把预览时间调回去，这时候可以看一下它的动画效果，有没有？这样我们就同时操作了2个物件，它的关键影格动画。C3它是一个游戏编辑器嘛。所以说，它可以在你的动画过场中的时候去播放这个影片。但是呢，这时候如果我们用这个上面这个三角形，也就是游戏的预览模式，你可能画面上面是不会看到任何动画的。那这时候因为你是点选 C3 的游戏预览，所以在你观看它动画的时候呢，动画对于游戏编辑器来说，它是一个等待触发的事件。去触发它的行为的话，它预设上来说，这个游戏是不会播放的。那要怎么样去播放呢？首先第一步，我们按右键去新增一个物件，然后这个物件的话是 Titanite Controller， 就是时间轴的控制器。先新增，新增完之后，我们再进到 Event Sheet。Event Sheet 我们就要去新增事件嘛。那这个事件我就设定成当这个 layout 开始的那一瞬间，所以 Add Event System。然后 on
Start of Layout。好，这时候呢，当这一个 Layout 开始的那一刻，我要新增一个行为，这个行为就是用 Timeline Controller， 然后里面呢就会有一个叫 Play。Play 我们刚才指定的那个 Timeline 1，就是我们刚才新增一个 Timeline 1，按顿。这时候你在按 Preview 的时候，就可以看到这个动画被播放出来了。这个动画被播完，如果想要让它重复播的话呢，我在 Event Sheet 这里，我可以再新增一个 Event， 然后是针对Timeline 的控制器，然后我想要当它就是播放结束的那一刻，然后再重新播放刚才那一个动画。我们看一下它的效果。感觉这个动画它会朝着刚才的轨迹继续走。好，我把这个最大时间轴调大。那在6秒这里的话，我设定一个关键影格，然后我将这一个红色啊，在第6秒的时候移回原本的位置，设定关键影格。那我将这个蓝色一样在6秒的时候设定关键影格在原本的位置。所以得让它回到原本的位置，不然它会用它最后播完的位置，然后再继续往下走。所以说，这样子设定会走回原本的位置的话，那在这个连续播放的情况下，它才能够回到原本的位置，重新再播放一次。那画面上我们这样看起来才会是可以持续的重复播放。就是话说回来，我们使用的 C3 来制作动画，所以在输出上来说，你没办法直接使用 Construct Elementor 所提供的影片啊、GIF 连续图片档案，或者是 HTML5 包含影片，必须使用萤幕截取软体来达成。那这里呢，我会建议你使用 OBS Studio 靠免费软体呢去截取动画。那至于怎么使用呢？我想网络上已经有很多一些教材啦，那你可以自己去研究一下。好了，今天我快速的介绍了一下 C3 以及 Construct Elementor 这个制作动画的工具。如果呢，你想要一套简单的2D 动画编辑器，我想这套软体就已经足够满足你绝大多数需求了。以上就是这支影片的内容。如果说有帮助到你，还请按赞、订阅、加分享。您的支持就是我持续创作原动力，非常感谢。我是中意，始终中飘逸的逸，那就让我们下一次再见。